总督天河掌管8万水兵大众，甚至个阴兵鬼卒也敢拦路。哼，若不是靠我神庙变化，你今日准交代在这儿了。给叔叔看个实信，你小子速速跟上。下山路上又被妖人擒住，在这吊了3日3夜。不知哪师傅来的人法，急成得遇好哥哥，若肯舍大慈悲，替我一家老小，就算点身卖命，也要酬谢大恩。说的没错，这小王叫唤起来果然高人。找我的人回来了，好个冤家上钩！现在的我